大家好，我是清浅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养护文苏兰花开不断长势好。文苏兰栽种一次呢，几乎每年都会开花，而且一年开花会开好几次。首先它对光照的要求是比较喜阳的，但是呢在夏天的时候我们要适当的给它遮阴处理，它也是比较耐阴的一种绿植。如果想要它开花多，我们就要尽量增加它的光照时长。文苏兰它也是比较喜欢湿润的生长环境，平时的浇水呢我们就采取干透浇透的方式来给它浇水，尽量不要使盆土有积水的现象产生。比较干燥的气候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人为的跟它周围增加湿度。文苏兰它是比较喜肥的，所以我们选用的土壤一定是疏松透气肥沃的有机土，这样子有利于它的生长和开花。从春末到入秋这个阶段呢，是它生长和孕育花苞的期间，所以呢含磷钾的有机肥呢一定要给它薄肥勤施。在冬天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做好保暖防护的措施。我是每天分享养花小知识的清浅，如果喜欢我记得点赞收藏转发分享出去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